我的小孩有被邻居误会确诊的时候，有，因为像之前不是有一阵子就是比较严重的时候，然后那时候我们要从台北回去南部嘛，然后其实南部的人都很害怕台北下去的，对。然后那时候我回去想说，那就干脆低调，因为过年一定要回去嘛，想说低调回去就是不要大肆宣扬说，哎，我回来这样子。然后我已经就是非常低调的回去哦，结果好死不死有一天就是早上的时候，我刚好就是要出门，然后我就拿着一杯饮料，正要往楼梯走下去的时候，然后我就刚好看到楼下的阿姨出来了，然后她就开门，然后我就呛到，我就吓到，对，我就呛到，然后她就突然就看了我一下，她说要羞我，然后好严重哦，要羞我，然后就赶快进去里面这样子，然后我心想。哇塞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他是哄上头呢？对，他就是专门就是大声公的那一种。我想说完蛋了，结果隔天真的整栋的都知道了，连隔壁栋的也都知道。对，我走出去了，他们就会看说，哎，你看他出来了，确诊还出来这样子。然后结果我回到家，我妈妈还跟我说，哎，隔壁邻居说你确诊，你还回来这样子，他们骂你骂得很严重。哎，我想说，哈。我只是喝饮料呛到，因为我刚好吓到他，刚好走出来，我就吓到，然后咳2声。对，那我就跟我妈说没有，然后我想说不行，那我买广告看板，真的很好用。他会买广告看板说我确诊，所以我就觉得当下一定要赶快解决这件事。那我说，哎，那我去做 PCR。对，然后我就直接拿了 PCR 做完之后，我就叮咚那个阿姨家，叮咚，我就跟她说，阿姨。你看哦，没确诊哦，赞这样，赞，因为我想说只要跟他一个人讲就好了，对，因为他会帮忙我就传出去这样，就哎果然真的跟他一个人讲就有用，隔天大家就哦 OK， 那没事，就大家比较和乐融融。他根本就是你社区的病毒哎，真的，我吓死，他直接给我关门，我都还来不及跟他解释，他就要求就关进去。好像还有剩下2名就是。对，幼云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就来看一下排行榜上的第4名啦，就是脸上有那么一丁点的小细纹。哎呦，世界末日来了！这占了13.3%。有网友分享自己的妈妈是那种超级无敌爱漂亮的类型，每天呢在洗澡的时候都会在镜子前面照很久，这就算了。如果让她发现那个眼角有一点点细纹，哇，不得了！有一次呢，她就自己照镜子，说：“天哪，我怎么会长皱纹了？”然后她就在家里面疯狂尖叫，这就算了。她妈妈还是超级无敌行动派，她立刻预约了隔天的医美。好喝。对，然后呢，接着第1名呢，就是普通的小感冒、小割伤就会崩溃大叫，这占33.7%。有网友就说他有一个朋友超夸张，怎么说呢？因为他就只是呢手上被蚊子叮了一个包，他就立刻呢要去要 OK 泵，然后呢甚至还跑去保健室说他受伤了需要包扎，然后让所有的朋友都觉得他根本就是想要故意去保健室休息吧。好啦，这种一丁点的疼痛瑕疵就堪比世界末日，是不是也会让你看不懂呢？不至于一点点小感冒、小生病就要到处交代后事吧？有谁是这样子？他那个讲说是割伤感冒，我是血尿，血尿看起来很可怕，因为那时候是我人生中第一次血尿，就是真的尿出来，没有，就是因为生理期过了，但是我尿出来是整个都是血。哎呦！然后那时候就怎么办？就想说先上网看一下好了，就上网一查，想说为什么会血尿，那个都写得很可怕，什么癌症的啊，或者什么内脏破裂啊，自己吓自己，写得很可怕。然后我那时候就想说，哇。完蛋了，我要不行了。然后因为血尿之外，我还会肚子很痛，而且因为那个血尿情况不是只有一点点，是我那阵子尿出来整个都是红的，每一次哦，所以你就会很紧张啊，一定要先交代后事嘛。然后我就那几天就开始，比如说不是应该要先请身体健康检查？可是因为我那时候就觉得我一定是得了不治之症啊，那你要有心理准备，因为我想说，在医生跟我直接面对面跟我讲说，你只剩下3个月可以活之前，我先做好这个心理准备。才不会太恐慌。然后我就想说，为了不要让他说1年，你就赚了9个月，对嘛，就是要这样子啊，对。所以我就想说，那我就反正先到跟朋友交代好，虽然没有很多钱，但是那个钱呢，应该就是留给妈妈吧。我那时候就想说，哦，我都还没有结婚，那我希望我的告别式用的跟婚礼一样很漂亮，这样子就不想要太像告别式。然后我刚好有个朋友开花店，然后我就上网找了很多那种布置会场的那个图给他说，哎，我跟你讲哦，我以后如果过世的话，我希望你帮我操刀
告别式的现场，然后我要做这个样子，然后那朋友也是一头雾水，然后因为我还有养宠物，然后就想说哇，那宠物要怎么办？宠物也要找一个好人家，然后你说养兔子，我就私讯了一个我身边有养兔子的朋友，问他说，哎，你有没有考虑说再养一只啊？然后就是也很乖哦，什么什么，想说都把事情处理好以后，我想说好，我的后事都处理好了，我可以去面对。跟医生面对面，知道说我要不行的这件事情，然后我就去挂号挂那个家医科。那个医生我就跟医生说我血尿嘛，那医生当然就说那你先去验个尿。结果验完尿出来之后呢，医生就说哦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你就是那个尿道炎，那给你开1个礼拜的抗生素就没事了。哇，是不是就想太多？很尴尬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洛丽塔应该就是像你那个楼下那个阿姨，还要求啊，你这种我是整个尿都是血，要是如果是你尿出来都是血，我会先去看医生，我不会在那边搜寻花的种类。要先去看医生。这个我有经验，我也是有一次早上起来，然后就是坐到马桶上就啪血尿血便。很可怕。然后我就是完了，那时候刚开始30岁，我还想说哇，我就坐在马桶上说，我就终于开始有戏拍了，然后怎么会就，然后就开始想说，我先不要让我妈知道。你看嘛，你凭什么坐在那里？你给我过来！我不敢先跟我妈说，不要先让我先去检查这个事情，然后就在厕所坐了半小时，就心理建设，觉得哇完了，我是要结束，然后我又从我的厕所走出来，穿好裤，然后走出来门打开，看到我妈从她的房间走出来，我妈从她房间走出来这样。哦，昨天晚上火龙果吃好多，尿都用我真的是那个心情是火龙果，对。好了，在意健康绝对是没问题，因为身体健康检查是必备，一定要做的啦。那小爱也是很关心自己在生活上的细节改变。对，女生女艺人就是外在一些就是变化，一定会特别在意嘛。因为像我有一次回去，也是回去家里的时候，然后我妈平常都不会讲这种话的，但是那一天我一进到家门，她一看到我就说：“妹妹啊。”我怎么觉得你今天看起来好老，而且你的嘴边肉好多。妈妈这样讲很伤哎。我妈讲这种时候，就代表真的是实话了，就是代表真的需要有一些改进。因为当我这种事，我就会立马去处理，然后我就上网去搜寻了一下那些关键字，什么什么嘴边肉啊、下垂，然后我就有找到一样东西，就是这个。不是这个包包，真的包包治百病哎，真的，细纹都不见了，不是这个包包，包包可以装什么？装满了可爱。这个包包很小，对不对？重点是里面的东西，就是这个，这个就是小法拉，应该很多女生都知道，就是这个小法拉。然后我今天还有带2台，可以给你们使用一下。这个可以刮痧用，对，都可以。我跟你说，全身其实都可以。它这个小法拉又叫做微电流的美容仪，对，因为像其实我们不是女生都会去做一些音波嘛，去医美做音波，然后它其实这个概念就有点类似音波，但是像我们做音波，不是去做的时候脸都会非常就是刺痛痒痒的嘛，就是比较刺激一点点，但是它这个小法拉就是非常非常的温和，它又可以帮你做到一些拉提紧致的动作，对，它是可以天天使用的，而且任何肤质都可以使用，因为它做的真的很像精品一样，它的设计就是来自于意大利的设计，所以非常好。这次去日本读书3个月，我就有带去，跟同学聊天的时候就拿出来，然后介绍，他说，哎。你这个很厉害，可是它不用充电吗？然后他就看到它完全没有充电线，我说完全不用，因为它是里面这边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边有一个360度的圆点头，这边它里面有自己内建的太阳能板。对，所以只要有光。它就有电，它不一定要有太阳啊，像我们现在这样子是有的光，不用怕它没有电的问题。然后像它这一支啊，就是这一台，它也是完全防水的。对，然后我泡澡的时候，我就会边泡澡然后边使用这样。像它这整台啊，它其实这个有2点，然后3面，它其实每一个点每一个面其实都是有用的。然后每一次我用这一台小法拉之前呢，我会先上一下我自己喜欢的那个精华液，可以让它比较滑顺一点。你也可以用你喜欢的啦，对，你就放一点点精华液在脸上。对，360度这个头，它其实呢，我平常就是会洗完澡的时候，我会
就是上完眼霜之后，你可以这样子按压，这样子按压，其实很舒服，而且它有点冰冰凉凉的。然后其实像我有时候眼压有点过高，我也会按在这里，这里，你可以用力的按它，然后你按完之后，对，它就是眼周的线条跟穴位就是都可以使用。然后像眼周下面啊，不是会有一些小细纹，你就可以这样子。按摩，对，因为它里面都有微电流，你就可以就是帮你的眼周做一些拉提，这样子很舒服。再来呢，就是大 U 弧面这个地方我非常喜欢，是因为像我们女生不是会有很在意一些法令纹吗？对，然后这个就可以使用在这里，它是使用在于脸颊部位的线条，然后你可以看一下，它其实非常非常的服帖。刚好真的耶，刚刚好哎，它完全是不会有空隙的，所以这样子才比较有效。对，你就可以这样子往上拉，这样。哦，这样拉到这里，有哎，很服帖哦，是服帖的。每天其实在家就可以大概做这样子，大概1分钟，而且其实你做1分钟的这样子，就等于你去外面做20分钟的 SPA。这么厉害哦！对，这个小 V 弧线，这个也是我非常喜欢。下颚线条跟颈部这边，有些人会连在一起，胖胖的比较没有线条，你就也可以这样哦，这样的耶，然后往上拉，这样子往上拉，这样比较不会有双下巴。对，它这边颈部线条也可以使用，很舒服，超级舒服的。这边你就往下，每个都很服帖它。梳头也超舒服。现在稍微小小按摩一下，其实已经两边有差。哎，真的有哎，哎有有上去，有哎，哦，这对，有拉提的你赶快，感觉。你不要看起来像中风，你都颜面神经失调。这边整个直接是被拉上去的，然后这边就是会比较下垂一点，而且其实你用完这个时候，你会觉得你的脸就是比较循环比较好。然后其实用这个小发拉，它其实就可以刺激我们胶原的产生，然后还可以深层舒压按摩，然后还可以全脸紧致拉提。因为像有些女生不是都会去买那种很贵的保养品用在脸上嘛，那有些人会觉得哎奇怪，为什么保养品没有办法吸收？那就是因为脸上的那些循环不好，然后气血也没有打通。原来是这样，所以你就要用小发去刮一下你的脸，让你的脸上的那些循环变得比较好，可以帮助保养品比较好的导入跟吸收。对。而且它除了按脸，其实全身上下很多地方都可以用。全身都可以。它还有一个就是 S 型的这个弧面，它就是可以用在小腿这里，你就可以直接刮，方便啊，这样刮，哦，对。这样刮很舒服，然后这边也可以淋巴，腋下淋巴也可以。所以像这台其实随身携带，你就是男生女生你就可以全身按摩，花个10分钟20分钟做一下，其一实真的边看电有差。视一边弄。对，就是你只要看电视边做这些都可以，就非常非常方便，简单又快速。真的会在意这些脸部对，有些男生对身高就真的很在意，真的。其实我还好，就我大概172左右。然后我就觉得，其实也就注定了，这辈子改不了了。172，你会想说，我如果再高个3公分，175，哇，有啊，鞋子啊，鞋子加鞋先可以后来就了。发现买高一点比较好。对，然后我有一个朋友，其实跟我差不多高，然后但是他对于人家讲到他身高的部分，他就很敏感，然后有一次我们也就是出去跟朋友吃饭喝酒，然后就有一个刚认识的女孩子来这样，然后那女生其实蛮高的，我目测应该有个170，就跟我差不多，但是女生长170、172算蛮高的，超高的。然后那女生就突然间一个不知道喝了开心，就跟我那朋友指着我那朋友说：“你说你是不是有穿鞋垫？”那男生穿一个 Converse 嘛，然后 Converse 他就在里面有塞鞋垫，他就不想理这个女生。然后那女生说：“你说你有没有穿鞋垫？”然后男人又不理他，最后那女人说：“不然你脱下来，你脱下来，如果你没有鞋垫，我就舔你的脚。”哎呦，那女的蛮呛的。然后那男生就说：“你说你有没有带胸垫？你如果脱下来没有胸垫，我就……反正就已经两边有一点。”对啊，我要问那女生说：“不然站起来比身高。”后来他们就脱了鞋子站起来比身高。结果但是其实我们怎么看那女生真的就是比较高一点，比较高一点，因为她头发比较长。没有，那女生就真的比较高一点，也就是说对我来说，那男生说他172，他可能就是应该只有167。那男生说怎么样？我比较高吧？就我们大家就然后那女生就说我比你高。然后男生大生气，现场翻脸，就说怎么样啊？然后就在包厢就跟那个女生吵架。吵到我想说好像没事，我就说我站起来我就跟那男生说没关系啊，你看这女的也比我高，
然后我朋友说怎么样？他也比你高，所以那是我就该比你矮了哦。哇，就整个连你都怕。这就是他的点啊，对他的点就是不能碰触。说真的，有时候这种小题大做这种，是一种敏感嘛，也有一种可能是多愁善感的表现。如果我想要帮忙分解这些问题哦，说不定真的搞不好可以抚慰他们的心理。哦，也是有可能啦。是不是？哎，大家都希望大家不管是小题大做也好啊，或者是这种大事化小，就两边综合一下，不要太敏感，也不要太耍啦。对。祝福大家都有个健康的身体，能快乐的生活啦。今天谢谢大家的分享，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上我们的粉丝团来按赞、留言跟投票，谢谢大家。谢谢。今晚开战吧，让你永远选对边。今晚开战吧，让你总是被称赞。新形态互动式综艺节目，快来订阅，按下小铃铛哦。小铃铛哦。